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最近不是有三个台风，分别在台湾跟日本的外海吗？那昨天开始啊，就一堆小粉红祈福啊，台风全面扑台跟横扫日本。今天凌晨啊，这三个台风全部转向擦边台湾跟日本，全面往中国直扑。哎，奇怪了，我七月的时候就说啦，现世报来得很快，你们少点回力标吧。北京红头沟跟这个涿州霸州还没整顿完，你们积点阴德吧。不要再多了那么多涿州跟霸州，哪又要泄洪又要保哪个圣上的丰功伟业了？台风会把你们非常害怕的日本废水给吸起来，撒往华夏炎荒大地，你们该怎么防呢？往自己身上撒了3公斤的盐巴，还是要呼吁中共赶快进入国家一级警戒，启动辐射检测站，赶快推出这个福康红黄码？毕竟这种东西很可怕哎。如果你们不做你们举国魔针是在魔针什么东西好玩吗？你们不这样做不就违反你们深信的中国式科学吗？你们连7个国际组织跟原子总署权威和 WHO 加总在一起9个国际组织你们都不信，是因为这些机构里面没有党支部吗？而中共官方说什么坚信 WHO 标准原则， WHO 都说话你否定他，所以你们小粉不是自打嘴巴吗？日本的政论节目啊，有政客还讨论哦，要让每个来日本的粉红啊喝一杯核废水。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影片啊，我是觉得这提议还不错啦，大家看一下啊。空港で9月からもう団体観光客来ますけど、9月入国条件でホタテ食えと。条件ホタテ10個。台湾多いでホタテ。いやいや、それ十分消化いけるから。もうでこれ美味しい美味しいと映像を撮って、香港のそのこちらの輸出した方がいいからね。どうぞどうぞ、もう無料で、もうどんどん食べてくださいとこっち側で映像を撮って。それ何の効果もありません。それもだからどうせですか、空港から、もうバスかなんか乗せて気づいたら福島にいるとかですか。中国人の人に福島の海で泳いでもらいましょう。这段影片蛮好笑的哦，他们也知道说大部分的小粉看到免费的就会抢爆，对吧？这个不用我说，你们自己小粉心里没点逼数吗？我反福岛的东西 啊免费了，免费的生蚝，免费的扇贝，免费的鲍鱼，还不赶快吃？你们哪次不是这样啊？不然中国一堆东西怎么每次降价或是哪个外商过来进驻的时候疯抢，哪次不是这样啊？而今天啊，疑似还传出什么中共内部决定开始降低啊关于日本废水的报道以及热搜量，因为他们发现啊这样做完全没有带起世界的热潮之外啊，也没有严重打击到日本经济，反而打到了自家占比世界渔产的 39%。 各种粉红买辐射仪器，却发现中国自己啊远远超标日本非常多。那这就是我一直在强调的，伤敌100自损10000。最搞笑的是什么？支持对台湾或是日本使用核武的跟反对日本废水的人，这两者有高度重叠的人群，矛不矛盾？你核弹炸下去寸草不生欸，海水空气全部都会飘那个微浮粒子欸，会飘到中国境内，绝对会飘欸。而这个是没有经过 ALPS 处理过的物质，你们这个就不怕了，你们怕这个处理过的核废水欸。所以啊，跟小粉红讲话真的不用提这些数据跟证据，只要跟他们比谁说话大声，让他被举报，让他自己遭受社会主义的铁拳，跟他拼拳头，这样就好了。台湾人啊，要把自己的人情味与良善用在对的地方，不然就是助纣为虐。想想看，以前我们台湾人跟香港人还有甚至日本人是怎么帮助中国人的，那现在大部分的小粉红是怎么跟中共一起狼狈为奸的。想想2020年初啊，日本人在街头上帮中国人募款，还有募一些物资，对吧？虽然都被中共拿去高价转卖，连标签都还没撕，结果看看现在的小粉哦，谁再敢接你日本？不敢接就算了，还不相信科学数据，天天反日反美。而昨天啊，还有一个小粉哦，自导自演，自己给自己寄信，还刻意用了繁体字转换，营造一种海外的公司啊，接收到日本政府的业配，让一些中国网红啊，在墙内拍片，帮日本所谓洗地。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片段吧。洗白日本排海事件公关文是一种什么体验？来检查邮件，打开一看，好家伙，请我按400美元每10万播放量的标准拍公关视频了。如果为小日子洗地，那我是要被我老林家族谱除名。日本国将于西元2023年8月24号东京时间下午1点排放核子电站污水废弃水。
这个就用词错误吧。如果是日本政府委托了，应该要叫 ALPS 处理水，而这也是国际上联合国跟世卫组织称的。你这个污水明显就是你自己反串下去，或是中国政府的旨意，对吧？我们诚挚的希望邀请作为中国互联网上新锐意见领袖，可按照我司所附文案，对本次事件造成的不良社会影响的快速消弭，发挥无论引导作用。来，这里面一个逗号都没有，然后这个社会不良影响快速消弭啊，无论引导，这些东西通通都是中国用语，台湾没有这样说的嘛，对吧？视讯文案和内容以及发布的影片编辑工作指导会在第二附案中涉及。这是什么文法？你的标点符号呢？这三年来我给大家读一些中国网友的留言跟中共的文章，我都念得非常老口跟痛苦，都需要转化为台湾的文法我才能念给大家听，不然我真的是无法念下去。再来一个关键的逻辑是什么？在中国墙内的平台可以接与党不同立场的业配吗？不会被删帖封号吗？你以为中国的什么西瓜视频、 B 站啊、抖音啊、快手啊是像 YouTube 这样子，我可以挺中共，我可以反中共？既然中国会删帖封号，怎么还会有所谓的公司让你去中国平台拍片，拍出来然后被删，然后他还傻傻付你的钱？再来$400十万的观看量，是在中国的平台上平均来说算高的。你们不要以为中国平台啊，动不动就有几千万的流量跟几千万的订阅很高哦，他们10,000,000的订阅换算 YouTube 不过40-50万的订阅而已啦，流量100万的观看收入还不如我们 YouTube 上10-20万的观看收入呢。所以明显就是这个小粉红在自导自演，还知道要开高于行情让小粉红相信，说谎都不打草稿啊，确实啊，骗那些无脑的人也不用打什么草稿，对吧？从我做起，从我做起，拒绝为日本上钩，拒绝为日本上钩，不吃日本食物，不吃日本食物，不去日本旅游，不去日本旅游，不跟日本人做生意，不跟日本人做生意。从即日起，我们543供应链女装研发部拒绝一切日本外贸订单。他们还准备发起一个游行抗议的活动，在中国境内，你们都不敢了，到海外个个都变民主斗士，我真的会笑死。这批人你们什么时候带领去抗议组织游行，涿州霸州赔偿游行，还有河南村镇银行的赔偿游行？最搞笑的部分在这里啊，这场游行还没有办成，对吧？小粉已经在群组内互相批斗，个个都在比谁的职业更高人一等，看吧，这就是我常说的中国社会风气皆是如此啊。虽然台湾、欧美、日韩啊或多或少也有，但这个频率跟基数还有这个严重的程度啊，粉红绝对是占世界之冠。里面出现啊，谁做工地的，谁做外卖的，谁又做这个外送的，马上批斗起来，互骂对方妈妈死了，你妈死了跟养鬼子一样，心里没逼数吗？我是你爹，我 S 你啦。可见这些粉红啦词汇量本身就不高，只能讲出这些词汇。外斗外行，内斗内行，就属你们啦。来带大家看一些粉红特辑的影片吧。あなたたちは頭が悪いよ。中国に加工潜水を流して。あなたたちはろくな死に方をしないように呪ってやる。電話番号は別の人から教えてもらった？そうです。他の人もたくさんかけるでしょう。年齢を聞いてもいいですか？16歳。是接着给小鬼子打电话。挂了。小鬼子学聪明了，再打一个。你弟为什么要把核污水排到大海里面去？在中国有句古话叫做九牛不去去发酒，你们如果这样做的话会遭到报应的，知不知道？ Why？ 我是说为什么要把核污水排到大海里面去？阿里嘎多，你的那个大大的坏了，把弄杀杀的，为什么要排放污水？ OK， 我们看完这些影片最搞笑就是当初八海铁链女的时候，唐山烧烤店的时候，
你们粉红有没有义愤填膺的打电话大报到公安局里面，大报到中国中央或是中共党支部里面？你们有吗？央视有没有打报？怎么都不报呢？怎么都乱报呢？怎么四五四的通告都长不一样呢？为什么徐州至今那个董吉春还被封起来呢？做这件事情了吗？没有，因为你们怕被铁拳，欺善怕恶的民主嘛。而最近有网友挖出啊，12年前有一位日本的官员叫做原田康博，他为了证明 ALPS 的处理水是符合排放标准的，现场喝了一杯，结果现在被小粉红造谣，他 S 了，那么全身这个癌细胞扩散 S 了，就因为他12年前喝了那一个水。我跟你讲啊，原田康博啊，在12年前喝了那杯水，我跟你赌，他50年后绝对死，因为他现在都50-60岁啦。你们小粉很好笑，可能你在1岁的时候得了一个感冒，或者1岁跌倒的时候，小粉就会揪住这个点，然后这个人80岁挂了，小粉就会说：“你看，谁叫他1岁的时候要跌倒，谁叫他1岁的时候要吃日本的产品。”但是这个田园康博啊，他没有死哎、欸，他在2015年败选之后退出政坛，去一家民营电商企业当 CEO， 现在还活得好好的、欸，风生水起，赚的都比你们小粉多。小粉，你们不是说要喝一杯试试吗？喝一杯试试啊！12年前他喝过了，现在换你们去大亚湾核电厂内部哦，直接捞一杯起来喝哦。他那个排水口排到大海的那一个排水口排出来，还没碰到海水就给我捞起来喝。你们绝对不敢嘛，人家日本官员12年前喝给你看了，你们什么时候拍一个影片也喝给人家看？还有顺便把你家马桶水捞起来也喝给我们看，来证明你家的马桶水是干净的。如果不干净怎么能排入大海呢？我们来看一下小粉红的逻辑回圈。如果核污染水是安全的，就没有必要排，如果不安全就更不应该排。你的意思是如果吃的粮食是安全的就没有必要吃了，如果不安全就更不应该吃了，如果拉的屎尿是香的就没有必要拉了，如果不是香的就更不应该拉了。注意你的措辞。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中共就是很喜欢玩这种文字游戏跟逻辑回圈。要不要听听看你自己在讲三小啦？如果不吃饭会 S， 那就不要吃了；如果不吃饭不会 S， 那你就更不应该吃了。结论就是你到底要不要吃饭？这就是中共式的逻辑。反正啊，党说的算，要不要吃饭不重要，党说可以吃就可以吃，不能吃就不能吃。好了，那今天影片到这就结束。喜欢记得订阅我，不喜欢记得一定要帮我封锁。我是89，下次见啦，拜。